今天我要开350公里去见一个男网友，他说他有上千根球杆，要是打开球我能赢了他的话，他就让我随便挑，要是打不过的话，我就用礼貌征服他，用智慧征服他。Hello， 哎，是您私信我吗？是的。我听说您有1000多根球杆，真的假的？哦，这算什么？整个工厂都做了。啊，你私信里说我要是能打赢你的话，就让我随便挑一根带走。没有问题。也不知道他厉不厉害。你看您这球杆，我能借用一下吗？啊，随便选。那我冲球了啊！行。腰刀冲，先拿一根碧月，这跟刚才的名字跟我比较搭配。这根飓风是不是也很好看？这根大头杆也好看，是吧？有道理，真不赖我啊！这杆太好用了，自己控制不了啊！再换一根。哎，犯规了，给你自由。这都能进，危险啊！这根球杆我猜它叫仙女下凡是吗？这根杆是我们的兔年限量版嫦娥，果然是跟我很配。仙女下凡，哎呀，太厉害了！这个你是不是得说话算数啊？我是不是得挑杆了？可以啊，随便你挑。哎，挑哪把啊？哪把都这么好看，这把最好看了。这个也好看，这个我也想要。哎呀，都这么好，你说挑一把，这挑哪个好呢？都打包带走吧。真的？这个鱼塘被你承包了，一点不客气。谢谢啊，谢谢。就是今天是大丰收了，真是满袋儿不一样。除去送您那只，一共是162500，就送您16万吧。您看您是怎么支付啊？支付？你可真是个卖球杆的。